探索异乡他国的神秘趋势，记录不一样的人风情。自从飞机出现在我们的生活中，就成为现在我们经常出远门的交通工具。飞机不但深刻改变了人的生活，还开启了人们征服蓝天的新历史。不过我们平时看到的飞机都是在天上飞的，那么在海里行驶的飞机你有见过吗？而在俄罗斯就有一架别干200的飞机，不但能在天空上飞，就连在海里行驶也没有任何问题。据了解，俄罗斯的这架别干200的飞机是一架水陆两栖多用途飞机。别干200飞机的最大起飞重量为90吨，飞行时速高达800公里，航程也可达到4000到5500公里，是世界上任何同类飞机都无法比拟的。并且别干200除了基础消防功能之外，它还可改装为救护型和搜索救援型飞机。因为飞机的机身都是全密封性，尽管在水里行驶也不用担心进水。当别干200行驶在水上时，整个飞机就像一辆大船一样，在水里面自由漂浮而不倾覆，这画面感肯定会令人感到壮观。不过如果有一天你突然在海里看到了这样的一架飞机，你是不是以为是飞机掉海里了呢？其实除了俄罗斯有水陆两栖飞机之外，在我们中国也有水陆两栖飞机，它就是 AG-600 大型水陆两栖飞机。如果有兴趣的伙伴呢，可以去看看。怎么样，小伙伴们，看到这架能水上行驶的飞机，你有什么想说的吗？本期视频就先介绍这里，欢迎关注我们，观看更多的精彩视频。